大家好，欢迎大家继续来到我的课堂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讲的是第25届韩国语能力考试高级部分的内容。今天呢，我们讲的是这个 쓰기 写作部分啊，从第31题到第44题。那这个 쓰기 呢，在我们高级的这个考试里面呢，是这个分数特别少的一个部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涉及到了一个作文，还有很多是需要我们拿手来写的这个部分，所以呢非常难，也是失分非常严重的部分了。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听这堂课啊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看这个第31题。第31题呢是빈칸에가장알맞은것을고르십시오，选择这个빈칸，这里面正确的一个话。那我们说这个题呢，其实是一个情景对话。它里面的这个4句话呢，文法上都是没有错误的，但是呢，我们想一下，它应该在这个情况下说什么样的话呢？比如说今天天气很好啊，对，天气很好，只能这么说，但是你说别的话就不可以了，是吗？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样的文章。卡说，내일요리사자격증시험이있는날인데，那明天呢是这个요리사厨师资格的考试的那天，明天啊，긴장해서，해서表示这个原因，因为我很紧张。자칫실수하지않을까걱정이에요。我们说자칫，자칫하면是什么意思呢？稍不留神，一不小心呢，怎么样？실수하지않을까？二嘎表示这个担心的意思，我会不会啊？我会不会失手呢？所以我很担心。这个哪呢？肯定是在安慰他了啊。哪说，너무걱정하지않아도돼요，你不担心也没关系。为什么呢？我们看哪一个？应该选第二个吧。연습한대로만하면별문제없을거예요。如果呢，연습한대로，대로表示这个，依照什么？依照你练习的这个方式去做的话呢，하면表示如果，별문제가없을거예요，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啊，所以应该是选择第二个的。那我们看第一个，为什么错了啊？긴장을하다보니，하다보니就是，做的时候呢会发现，如果紧张的时候会怎么样呢？실수를한거겠죠，你会失手的。这个不是安慰人的话吧？这个不能说。第三个呢，긴장을하다보면，紧张的话，실수하기마련이잖아요，기마련이다，表示这个终究，终究是会失误的。